19号下午，桃园仁海宫举办的这场爱心公益活动，满满的物资摆放在桌上，都是公庙捐赠提供。总共有9间公庙以及慈善基金会共20个单位一同响应，将中原普渡的物资集中，超过12500斤的白米、面食以及民生物资，捐赠给市府的10响冰箱，帮助需要的弱势团体。我们也努力的在拓展我们这个10响冰箱的数量，79个了，马上突破80个了。需要帮助的时候，我们管道随时都可以用得上。马上就把这些物资送到他们手里。市长表示，10响冰箱的据点从2022年开始推动，一开始只有21处，逐年成长到现今增加到79处，为的就是把物资更快、更有效率地分配到社区。民政局也统计10响冰箱累积分享的食物已突破10万公斤，15万人次受惠，让桃园公益能量持续扩大。